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小解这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字就是从，嘛有人读做情，有人读做从。这个从就顺服、遵守的意思，像咱讲服从、听从。另外嘛有对的意思，像咱讲从伊的心愿。嘛有过去以来就是自从，从今以后，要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就爱读做情，这个词就是情到达，嘛有人读做情甲达。这个意思就是为过去甲达。第二个词顺从，就是服从，也有顺服的意思，袂含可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阿明自前甲打，拢足友好爸母，爸母讲什么代志，伊拢足顺从，袂互爸母烦恼，爸母嘛对伊足放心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从，另外一个音是情，嘛有人读做从，提供互大家参考。